那么在上一期解释什么是依赖型人格障碍的时候，提到了这只是 C 类的人格障碍中的其中一种。所以呢，为了防止大家忘记，你再复习一下什么是 C 类人格障碍。你讲的好官方啊。C 类人格障碍的话，就是主要是以焦虑和恐惧作为特点的一种人格障碍，主要有3种，其中一种就是我们上一次说到了依赖型人格障碍。今天的话，我们再来说其中的第2种，叫做回避型人格障碍。傻逼指点吧。先来说说这种人格障碍的特点好了。是不是总想逃避责任，或者说是害怕成为焦点？不完全是。逃避责任是一种没有责任心的一种表现，但是呢，它并不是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一种特点。患有这种人格障碍的一个特点是，他们会很害怕来自其他人的批评，在一个社交场合下，他们会先入为主的认为自己什么事都做不好，于是通常不会和别人打交道。划重点，害怕被人批评，害怕自己事情做不好。那社交恐惧症？这个人格障碍的话，其实有别于社交恐惧症，他们不是害怕这种场合，而是避免和别人有交流，或者是在交流过程中表现得非常的内向以及拘谨。通常来说，只有他们100%确定对方不会批评自己的时候，那么自己才会愿意和对方交谈。是因为害怕结果不好而受到批评，所以他们避免与人交流。不是因为害怕结果不好，而是因为他们会害怕自己被讨厌，所以才回避的。简单的来概括的话，就是患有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人对自己非常的自卑，对别人给自己的负面评价会非常的敏感，通常会表现得很害羞、内向、不够大胆。那么也正因为他们会先入为主的认为自己不够好、不够自信，所以他们从事的工作的话，也会比较偏向于那些不需要和别人打交道的一些职业。比如说现在是作家、自由工作者，或者是开间自己工作室的设计师。当然这些不是绝对性的，这些只是相对性来说，他们会比较偏向于这些职业。在某些方面，回避型人格障碍和依赖型人格障碍倒是有一些相似的地方，比如说害怕自己不被对方喜欢，这种想法就和依赖型人格障碍有点像，但是区别在于呢，依赖型人格障碍的人会主动的去放低自己的姿态来迎合对方，但是回避型人格障碍则是从一开始就逃掉了自己是否会被对方喜欢这个问题。好好记住，考试要考的。所以说，依赖型人格障碍可以为了对方改变甚至降低自己。回避型人格障碍的话，他是害怕拒绝，所以选择逃避。对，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人不是说不喜欢对方才选择逃避的，而是害怕自己不被对方喜欢才选择了不去面对对方。害怕受伤。就像有一句话说的，怎么解决问题？答案就是解决掉提出问题的人。不会尝试就不会失败，你要这么说。对，刚刚也说了，只有在100%确定对方是不讨厌自己的情况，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人才会选择去和对方交流。而一旦对方因为某种原因责怪了自己，那么这段关系可能就会迅速破裂。他们会认为是自己不够好才导致了这种结果，但是他们又不会像依赖型人格障碍那样委曲求全，而是选择放手让对方寻找更好的人。所以说，回避型人格障碍的话，它会让人感觉非常高冷，或者说受了伤的话，他也不会感情外露，就是自己硬撑着，但也不会让别人看出来。这种情况在他们的朋友之间也会比较常见，因为他们往往会把友谊看得非常的重，所以当你骂了他们不会选择直接和你对着骂，而是会选择躲开你。当然在你看来，躲开你可能就是一种冷暴力的行为，但是真实的情况是，冷暴力并非他本意。对，因此该如何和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人相处就非常的重要了。给对方足够的安全感，多沟通，以及让自己的行程在对方看来比较透明化。因为如果你经常去瞒着关于自己的事情，没选择去告诉对方，那么对方可能就会认为你是不是找到了一个更好的人。如果能在这几点上做好的话，那么你们就能相处得很好。打比方说，有一对情侣，一方就像你说的，他一直是忙自己的，没有向对方解释。那另一方如果他是回避型人格的话，他是不是不会大吵大闹，反而他只是选择默默的离去？是的，很有可能会是这种情况。当然这并不代表冷暴力和回避型人格障碍就这样画上了等号。所以回避型人格障碍是什么导致或者怎么形成的呢？心理学上的疾病普遍是由生理、心理以及环境等多种因素重叠在一起而导致的。目前的观点是由于幼年期的遭遇而导致的自卑感，从而演变成回避型人格障碍。这些遭遇的话呢，就包括长期接受老师或者说是学生家长的训斥、责备以及嘲笑，或者是每当自己要表达自己的想法的时候呢，又总会被对方给反驳，自己提出的要求呢，也总是会被对方给拒绝。而同时，小孩不同的依恋类型，尤其是回避型依恋的小孩，相比其他小孩来说，要更容易患得这种回避型人格障碍。关于小孩的依恋类型，也会在下一次详细的说明一下。现在我们就来幻想一个典型的一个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人大概会是什么样的。他可能会是出生在一个长期得不到关怀、
爱以及鼓励的一个家庭中。同龄人和教师可能也不会和他有太多的接触，运气好的话，可能上学期间会有1-2个特别要好的朋友，但是每当自己看到自己的朋友和其他人聊天的时候呢，他们就会比较难受，因为会担心说自己是否被抛下了。虽然希望其他人可以主动的和自己聊天，自己也会表现的比较友好，但是呢，因为自己害羞的关系，以及担心自己被讨厌，于是总会和别人保持一段的距离。空闲的时候呢，会喜欢读书、看电视等等，比较喜欢沉浸在自己的幻想世界里面，也会希望电视剧里面那些爱情和友情也能发生在自己的身上。工作后如果成为了一名自由职业者，可能对自己来说会活得比较开心一点，但是如果是进入了职场，那么很有可能就会延续自己上学时间的那种生活。通常其实他们在工作中的能力还是不错的，但是因为害羞的关系呢，不太擅长去表现自己，所以会比较难爬到公司的高层级别。大部分患有回避型人格障碍的人呢，都不太主动去寻找医生的帮忙。对，因为可能害怕诊断结果不好，就是他们无法接受，因为这样就好像被别人说自己有心理方面的问题一样。即使是去看医生，也通常是因为其他的症状，比如说是焦虑或者说抑郁方面的症状。而当这些症状缓解下来之后呢，他们也会迅速的就是放弃寻求继续去看这些心理医生。关于回避型人格障碍的治疗的话，包括一些像是谈话治疗，或者说是团体治疗、行为认知疗法，还有像是会让患者循序渐进的方式去和他们身边的一些人来交流，比如说先和自己的家人啊，或者说朋友，然后渐渐的可以去寻找那些陌生人去聊天之类的，来让他们克服自己的日常生活中的这种社交逃避的一种行为。所以说，如果你或者说你的朋友有这种回避型人格障碍的话呢，那么最好也是可以鼓励他们去寻找这些专业的医生来帮忙。哦。